大家好，欢迎来到纯新闻。下面开始今天的报道。112年4月21日，今日天气。今日北部地区多云时，短暂阵雨天气，气温21至22度，降雨几率50%，请记得携带雨具。中南部地区多云时晴，气温23至29度，降雨几率10%。东部地区多云时晴，气温20至25度，降雨几率10%。SpaceX 史上最大火箭升空爆炸。马斯克的太空公司 SpaceX 试射其打造的史上最大型火箭星舰飞船，但于昨晚21点30分升空5分钟后，在大气层高处分离失效并爆炸。原本预计飞行时间为85分钟，最终落在美国夏威夷北部的海上。SpaceX 团队表示，将继续审查数据，并为下一次飞行测试而努力。同时，这次测试将有助于提高星际飞船的可靠性。他们也祝贺整个团队完成了这次激动人心的星际飞船首次综合飞行测试。中国人寿将更改使用42年的名称，中国人寿将更名为凯基人寿，以与凯基金控的其他子公司同名，以提高公司识别度。据了解，开发金控董事会先前已通过此案，中国人寿董事会确认后，即将进行更名程序。中国人寿是台湾老8家寿险公司之一，成立于1963年，今年是成立60周年。同时，使用中国人寿这个名称已有42年。男子持冲锋枪扫射当铺。昨日台湾北部发生2起枪击事件，分别发生在台北市和新北市。2起事件皆为涉及金钱纠纷，由竹联邦人堂的名人会与红人会内闹所引起。枪手均为未成年人，且案发后皆自首。警方正积极调查案件背后的主使者。其中，新北市土城一家当铺遭持改造冲锋枪的枪手扫射51枪，但幸未伤及无辜，枪手随后投案。而另一起发生在台北市的枪击事件中，吴姓少年开车在停车场中向苏男坐车开枪，并在追车过程中继续开枪，最终主动投案。韩团 Astro 成员文彬轻生。韩国男团 Astro 成员文彬因疑似轻生而经传死讯，年仅25岁。文彬在4月初曾自曝状态不佳，向粉丝致歉，但当时表示正在努力找回快乐。他曾在2016年加入 Astro， 并在2020年与另一成员组成子团展开巡演。文彬最后的演出是在4月8日的泰国曼谷演唱会。他在演唱会结束后曾向歌迷自曝状态不佳，表示心情糟透了，但也在社群媒体直播中表示正在训练自己，试着找回遗落的东西，并希望能让粉丝快乐。今天的报道就到这边，喜欢的话请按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